就是我爸爸打呼嘛，打得很响很响，隔壁邻居都听得到。就是这种打呼，是不是也是孽障病啊？打呼的话也是一种孽障病，但是呢，从生理上来讲呢，是你的肺排气量不够，明白吗？就是说你的肺气管的咽喉部位比较狭小，但是呢，你的肺活量比较大。你的人胖了之后的肺呢撑大了啊，你们都知道，过去不是肺嘛，对不对啊？会大会小的嘛，它的肺气。为什么叫肺气肿啊？肺越来越大，人胖，所以它呢，从这个咽喉部位呢，要挤出来。它挤出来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声音就出来了，就打呼了。你听得懂吗？哦，那个医生建议要开刀，我说最好不要开刀，还是念念经嘛，因为我们家里人都修嘛。实际上像这种啊，我告诉你，像这种事情啊，第一没有什么太大的危险，第二呢，他自己呢，如果能够减肥啊，各方面都会好起来的。我觉得呢，这种开刀太浪费了，因为像一个手表一样。你整天的把盖子打开，一个人体像手表一样，一个好的表你不能经常打开手表盖的，你经常打开手表盖之后，你一定会慢慢越来越不准的。人的身体这一刀那一刀的话，他气，人家说为什么中医不提倡人家多开刀呢？就是人家说这个气啊就是留不住了，这个元气大伤啊！你看开一刀的话，元气大伤啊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